嘿，大家好，我陈浩。那现在一场比赛呢，玩的是查哥纳大象。那我这边呢走的是魔龙路哦，那跟我们的景呢做一个搭配。那前面这里呢，先直接来探草，看到的是一个夸克，一个绕圈圈之后，弄它，发现不对劲，有点，直接被送出了一个 first blood， 在比赛开局不到。在40秒的时候直接送出一个手杀，真的是调皮了，好不好？调皮了，无言，没关系，好不好？我们沉住气，那我们得想办法弥补自己的过错。那这里来到中路蹲个草，那先稍微缓一下，那打他试一下，能打一下试一下。我虽然现在只有一等，是有点不太行了，不过 OK， 来到两等，偷偷吸一下中路的经验。那再回到下路这里，看到草丛又有一只塔拉，不过他是直接跳走了，一个弹跳啊，健步如跳啊，直接就跳走了。好，那这边的话，我看到中路好像有点麻烦哦。那我们的这个娜塔直接被击杀掉，那这里先劝退一下对方的拉兹。好，那在这里呢，先看一下视野啊，因为龙快出了，那他们对方夸克是在这里，那让队友呢有个视野，游走的角色就是该制造出视野。好，那我们从后面的直接来包他们这一波，结果哇，我们的打野刀锋也直接去了，没办法，那这里再拉掉一下，看夸克准备进草，那先稍微二技先弄他一下，那再直接往后拉，以免被他吸到。那这边拉兹血很惨的，不过没关系，我们不要太激动，慢慢打，因为他现在是有这个红蓝 buff 的。那看到虽然是这个凡恩啊，那这场比赛我们对线的呢是凡恩打野哦，想必他绝对是非常非常的有自信。那这哇，我们的娜塔直接一条龙，一个死亡射线贯穿了两只角色哦，这看起来就像一个串烧啊，大家有没有看过？这直接一条线射爆两只角色。那这边对方的这个打野呢已经死了、那凡恩打野啊，那然后又死了一只夸克，所以我当时觉得这边是可以开魔龙的。那这边这一个哇，拉兹血很惨的，不过我斩杀好像是没有斩到他。那这边他们人应该会随时随地已经复活，准备要杀过来了。那我是先就是想把中路这波兵线清掉。那此时呢，他们又死了两个人。那可以看到在魔龙区那边的夸克是过来了，所以我是先稍微的回去补一下状态，因为他人已经复活了，我是觉得还不太能打。那刚刚是稍微把中路兵线清一下，不过我现在已经来到了四等了，所以对方现在就算有夸克的话也是边惊，好不好？技能杀死惊就没事。那这里呢直接一个切入之后开启大招，那是黏着这只凡恩做进攻哦。那凡恩打野呢是不是一个错误呢？那我们就敬请期待了。那这边是一个二换二，不过我们的娜塔有危险，但对方的塔拉血是满的哦，那我们也是不太好打，但是拉兹的血也很残哦，不过我们得想办法去 touch 到他才行。那这里快速的帮中路清完兵线之后呢，又要赶回下路了，哇，真是一只忙碌的象象啊。那赶回下路这里呢，把这一波兵线也给清掉。那我们紧呢是到魔龙入不是那魔龙区是做一个探草，不过我得先回去补个状态。那魔龙这边呢是一直都没掉，大家都开到一半的，然后就放掉，开到一半就放掉。那这边我们再往魔龙这边靠，那看到塔拉在打，所以基本上哦，魔龙是直接被对方凡恩给抓掉了。那这边夸克想开启大招，那我直接也开个大招回敬他，是让他的这个控制技能呢是完完全全没有办法去吸住我的，也没办法吸住我的队友。那这边是不小心被击杀掉了，那是一个三换一啊，各位，真的是亏惨啊。那我这里呢，其实我是玩游戏，玩到了这一刻呢，我才发现，对方打野居然是凡恩啊，真的是吓了我一个大惊，从早到晚失色啊，我的老天鹅啊。那对方凡恩打野真的是，当下的我呢是心情非常的复杂，因为我觉得如果输的话就很丢人。那我这里看到夸克又开大招，但是我也是开大招去破他的大招。那但是因为对方人数众多啊，那这里现在保一下我们锦一个环数，锦力我们就惊照哦。
那他还想回头去被夸克再抓的话，我就无言了。好，没关系，我们再把中路这一波兵先给快速的清理掉。那上塔的部分呢是被推掉了，那魔龙第一只也掉，所以现在看起来我们是稍微有点劣势哦。不过没关系，哇，我们的井直接被对方凡恩给抓掉了。那凡恩应该是定住他之后，然后直接近距离的给他一套大招啊，算是会玩会玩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一个神走位，一个螺旋走位，想抓我吗？直接把我抓掉了，哇，真的是。看一下夸克出什么装，夸克居然是想要出魔攻装哦。那不出坦装的夸克呢，是稍微的让我有点惊讶。那不过现在夸克，至少我觉得我在这一版是蛮常遇到夸克的，你们觉得呢？不过夸克通常在我们这一队都比较弱，可是在对方那一队都会是一个神抓夸克，大家不知道有没有这种感觉呢？有的话可以留言告诉我嘛，告诉我不是一个孤单一个人，我不是遇到，不是只有我遇到的夸克都让我无言以对。好，那这魔龙呢，感觉是又掉了，不过没关系，稳稳打，才掉一座塔也没什么，好不好？没有翻不过的山，没有越不过的羊，只有又被夸克抓掉的我啊。那不过夸克发现我开大招是没办法跟我打，那当然他是直接拉掉。那这进，赶快来救他一波。那对方夸克，我觉得也是一个狠角色啊，抓起人来也是毫不手软的、啊，钩子也不会软哦。那你看他这个抓是这个气势磅礴啊。那对方塔拉是心急了，一个心急如焚之下呢，开了这个斩杀送我、啊。那我的这个血线是不足以被斩杀掉的、哦。好，我们补完血之后呢，又是一个快快乐乐、开开心心的小象象了。那再来中路这里的支援一波，这边，先这个金兵线先点掉之后再往下走。那我们的井呢？啊，井又死了，来人啊，帮井帮 Q 一下，快点，下面留言井 QQ。那这边，魔王我看是也不用抢了，我是就直接专心的想要把兵线清掉，至少魔王一直掉没关系，我们塔呢守住就好，守住就好，没问题，大丈夫的。来救我应该是没问题的意思吧，如果我没记错的话。那这里呢，我是直接往上路去，中上路去，想要做一波支援哦。那这边看到对方的熊猫，我有直接一个气势磅礴的熊猫，肥肥的熊猫直接杀出来啊。那这边的话看到下路其实没有人顾他哦，那基本上不行，我得先抓这只熊猫，没有时间顾下路了，一个斩杀，没有开到斩杀，不过刀锋是收料头，是还可以。那这条古龙啊，终于拿到一条龙。开心啊，开开心心，今天本来开开心心来打传说，结果遇到凡恩打野，居然还是对面的凡恩打野，居然前面还被屌打，你为什么要用凡恩打野？好了算了，点得好累啊，心累啊，大家知道遇到凡恩打野被屌虐那种心境吗？这个比数呢居然是一个10-19啊，真的是下头一个大金从头到尾失色啊。那我这里是因为大家注意一下，我刚刚是看到地图上红 buff 是在的，那就过来之后发现居然是没有，所以表示说他一定是被拉到草丛里了。那大家要稍微注意一下，不要觉得说看到没有红 buff 就表示可能已经被吃掉了，并不是这样的。如果地图上有红 buff， 但是你走到当下的时候发现靠腰那里没有红 buff， 那比方说他是在草丛里，好不好？那你敢不敢进去呢又是另一回事了，好不好？那刚刚居然是只是一只小夸克，居然就想要吃掉我们的红 buff 啊，真的是艺高人胆大。那这边比数呢来到了2-21哦，还是一个这个劣势啊。那这里直接抓到这只拉兹，收得掉吗？收得掉吗？一个一记缓速之后，看到夸克哥哥过来了，那我们再往回拉一点，没关系。那这里先缓住他们，缓住他们，缓一下，缓一下。那我们看一下，先稍微看一下想要再买什么装了。好，我决定要买这个仙灵吊坠，增加我的这个魔防以及我的这个这个什么CD 时间了。那这夸克是直接开吸了，不过我们的人多势众啊，没在怕没在怕，直接收掉这一只拉兹也是成功的收掉，好不好？真的就是这样。那大家看一下我下面的出装，我是还有在安装一个这个吊饰啊，因为可以减 CD， 然后又大量的增加魔防，因为对方的夸克还有凡恩以及拉兹都是这个魔攻系列的，好不好？所以我们就
对，这场比赛已经快结束了，刚刚直接打一波 ace 啊，我的那下面这个出装基本上是我正常的出装啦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那这一场呢，其实前面是一个逆风，不过我们大家就是好不好，先不要有压力，沉住气好不好，先不要有压力。你先不要有压力，先听看看就好，人生几岁才能够退休，临时薪水到老。好，这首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呢，是肾结石的安利啊，好不好。那这边熊猫拿走了这个 MVP 哦，他是柯西柯，柯西柯，恭喜他。那这边的话呢，我们的是打了一个算是蛮沉得住气的一个逆转，因为其实大家如果仔细看的话，我们刀锋跟主卡是前期是有在吵架的，那还好好不好，我队友最后理智线没有断掉，成功的带我们打出了一波漂亮的逆转胜，那就先这样咯，拜。